嗨，同学们好！今天张老师要教你们单元8第2课会唱歌的森林。来，跟着老师先读一次哦。森林会唱歌吗？是的，那是小鸟在唱歌。森林里有很多小鸟，每只小鸟都爱唱歌。小鸟的歌从这棵树响起，在那棵树落下。虫儿、风儿、水流的乐曲，和着小鸟的歌声，多么动听啊！每座森林都会唱歌。我们来先理解课文一遍哦。森林会唱歌吗？这一篇课文一开始呢，就反问同学们：森林会唱歌吗？你们在想，好想想，为什么他问你们还会唱歌吗？答案就是是的，那是小鸟在唱歌。对，森林里面有很多小鸟，好，每一只小鸟都爱唱歌，所以你们可以听见呢，森林里面有很多小鸟在那边叽叽叽叽的叫，好，就好像在唱歌一样。小鸟的歌从这棵树响起，在那棵树落下。这棵树上的小鸟唱歌，唱完了，又到另外一棵树上的小鸟也在唱歌。一棵树的小鸟，树上的小鸟唱完了，又轮到另外一棵树，等一下又轮到另外一棵树每一棵树完了就有另外一只小鸟继续的在唱下去。接下去他说，虫儿、风儿、水流的乐曲。对，在森林里面呢，他们还可以听到虫儿的叫声，风儿吹过的声音，还有水流动的声音。他们这几样事情的东西呢，他们的那个声音合在一起呢，就像一首乐曲，好像一首歌一样。和着小鸟的歌声，跟小鸟的歌一起的时候，就搭配在一起，就像一首乐曲，多么动听啊，很好听。所以他就回答了，其实呢，每座森林都会唱歌。这篇课文呢，它是描写森林里面发出了悦耳的声音，那个乐曲就是悦耳的声音。你们看，它一开始呢，就从那个鸟儿的歌声说起它让你从那个鸟儿唱歌，从这棵树响起就到那棵树落下，那个鸟儿的歌声呢，就让你想到森林里面有很多小鸟。在这篇文章中，他也说出呢，其他的东西呢，比如说虫儿啊、风儿啊、水流的声音呢，它跟那个小鸟的声音呢，合在一起的时候呢，就像一首乐曲，来表示呢，这个森林里面非常的热闹所以呢，这里呢，他就用这个每座森林都会唱歌，就表示呢，这个森林里面的是很热闹，有虫儿、小鸟啊，又有风啊，又有水的声音合在一起，就变成一首很动听的乐曲了。好，来，我们再重读一次好吗？一起读开始。森林会唱歌吗？是的，那是小鸟在唱歌。森林
有很多小鸟，每只小鸟都爱唱歌。小鸟的歌从这棵树响起，在那棵树落下。虫儿、风儿、水流的乐曲，和着小鸟的歌声，多么动听啊！每座森林都会唱歌。好了，下期我们就进入下一个环节，我们来认一认课文的生字。来，这个是什么字呢？对了，这个就是唱字。好，口做部首，一个口加两个日期的日，好，两个日期的日就变成了唱字。来，唱歌，合唱，同学们在台上合唱一首乐曲。加气，好，这个是李字。好，怎么认呢？田里有土，好，看到吗？上面是一个田字，下面是一个泥土，所以田里有土呢，就是里面的里。好，来，里面，看到什么吗？对了，盒子里面有一个皮球。来，我们继续下一个。对了，这个是很。很呢，表示程度较高。天很黑，表示呢天呢有较高的层次，比较暗了，比较黑了哈。森林里有很多小鸟，就表示数量很多，比较多。来，这一个是美字，母亲做部首哈。来，每日，我每日都去图书馆看书。每人都有自己的长处。来，继续下一个字。对了，二人就是从两个人在一起呢，就是从，双人从。从前山上住着一位老人。从小，他从小就喜欢运动。下期木加果呢是科，木做部首。来，这里呢我们用作这个量词，我们来看，这是一棵树。来读造句，我家门前有一棵树。口加像呢，就是想。来，这个在你们上音乐课的时候，你们都喜欢拿出来玩的，叫做响板。这个是音响。来，看这个小妹妹，她在做什么呢？唱歌。对，妹妹的歌声很响亮，就是非常的大声。好，来看这一个荧幕上有什么呢？好多那个枫叶从上面掉了下来。对了，老师要介绍你们什么字呢？就是这个落字。好，草字头做部首，草字头加3点水加一个各位同学的个，各位同学的个就变成了落。日落，我们在山上看日落。对了，日落很漂亮。接下去呢，我们看这个风字，风车，风景，这儿的风景真美丽。
口加金是什么字呢？对了，我们平常都有做的哦，用耳朵听老师讲课，口做部首加金字变成听。好，这是我们的听觉器官，耳朵，这是耳朵听觉器官。OK， 这是我们平常在班上都会进行的活动，就是听写。老师给我们听写生字。好，来这个字呢，读作座，座位。在这篇课文里面呢，座呢是用作量词，一座森林。看这座森林非常大，对啊，你看里面好多树木，它的面积很大，一座森林。来，请同学们呢拿出你们的小白板，我们来习写一些生字。给准备好了吗？好了，来，我们看第一个字，唱字，一竖二横折三横，四竖五横折六横七横，八竖九横折钩，十横11横，这就是唱字了。好，左边先写口做部首 ，OK， 然后右边右上角呢是一个日，比较小的日。然后右下角呢是比较大的日，就变成了唱字。那个日字呢，不要写成两个一样大，它就变成不对称了哈。它的结构是要一个大的日，一个小的日。OK， 部首呢就是口做部首，一共有11画。OK， 接下来我们看在字，来一横二撇三竖四横五竖六横。对了 ，OK， 这个在字呢就是土作部首，一共呢有几多画呢 ？OK， 6画。写好了吗？记得把字写得端正哦。好，接下去我们看里面的里，一竖二横折三横四横，然后第5画竖6横7横，先写日期的日，然后呢再写一个土字。OK， 整个字呢是做部首，一共有7画。接下来我们看爱字，一撇2点3点4撇5点6横钩7横8撇9横撇10捺。对了，来这个字呢什么做部首呢？就是爪字 ，OK， 就是上面那个撇点点撇做部首，一共有10画。来，我们看这个虫，一撇2点3撇4捺，很简单，对吗 ？OK， 当你写左边的人的时候呢，它的捺字呢要变成点，然后你右边的人呢就照普通的写撇捺就可以了。OK， 部首呢是人字做部首。一共有4画。接下去我们看分 ，OK， 一撇2横斜钩3撇4点，再来，这个字呢是整个分支做部首，一共有4画。好，来，老师要谢谢同学们
今天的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